最近有一位在台湾的中国留学生啊，他带着五星旗跑去玉山宫顶，并且在小红书上发文表示，当我看到一堆红青白日旗之中飘扬出一面鲜红的五星国旗时啊，心中不免百感交集，希望未来这面旗啊，不光能矗立在台湾之顶，也能遍布大街小巷。所以很明显，这位小粉他是知道台湾目前不属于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部分，客观事实上他是知道台湾不属于中共的，但碍于他的大一统情节啊，所以他嘴巴上不说，所以他用了青天白日旗帜与五星国旗。大家有发现一个是国旗一个是旗帜不同的用法吗？但我觉得比较好笑的是，下面一位来自天津的网友啊，他呛这个小粉红说，你享受牛排的同时却希望牛排腐败变质，你精神分裂了吗？看来还是有清醒的中国人啊。交换特别的体验就是攻读生，实际上一开始并不是为了赚钱，而是为了选上这个课才当了老师的助教，但是错进错出却成为了我在台湾很难忘的一段经历。任课老师在艺术中心工作时，平常学习生活都很照顾我，还给了我介绍攻读生的工作，基本上就是顾展策展这些，不光让我看到展览时背后的辛劳付出，更让我享受到了台湾40人民币一个小时的最低时薪的快乐。工作一个下午我就赚了200多块钱人民币，不得不说台湾在劳动法的实施上还是做得很好的，我还没见过敢开出低于这个工资的标准。他在里面大赞台湾的最低时薪，也说台湾的劳基法相对他们中国来说是好很多的，但是他又希望台湾大街小巷铺满了五星红旗，被中共给统一，对吧？这个时候他羡慕的这些啊将不复存在，这也是很多粉红的共同特点啊，包含到欧美日韩的粉红也是，他们享受着西方的民主自由，却一方面想把西方变成中国的模样，又回到那个天津网友说的，对吧？那你论出来干嘛呢？最近有一位在台湾的中国留学生啊，他带着五星旗跑去玉山宫顶，并且在小红书上发文表示，当我看到一堆红青白日旗之中飘扬出一面鲜红的五星国旗时啊，心中不免百感交集，希望未来这面旗啊，不光能矗立在台湾之顶，也能遍布大街小巷。所以很明显，这位小粉他是知道台湾目前不属于中华人民共和国的一部分，所以为什么在台湾各行政机关见不到五星旗，而他在中国大陆看到这面五星旗的时候，他根本就不会有这种感触，只有在台湾看到有这种感触。原因是什么呢？因为稀缺嘛。这也跟小粉红在一些欧美日韩看到五星旗一样，会非常情绪激动，会很波澜，对吧？他已经把台湾也归类在欧美日韩，虽然这个表面上也是说台湾是一个省，但他心里很清楚，所以才会做出了这个跟欧美日韩一样的举动，对吧？大家还记得啊，非常多的粉红啊，在去年啊跑到日本富士山也是举五星旗，对吧？心中的情绪也是波涛汹涌，当然也包含了王总统他也做了这件事情。所以客观事实上他是知道台湾不属于中共的，但碍于他的大一统情节啊，所以他嘴巴上不说，所以他用了青天白日旗帜与五星国旗。大家有发现一个是国旗一个是旗帜不同的用法吗？但我觉得比较好笑的是，下面一位来自天津的网友啊，他呛这个小粉红说，你享受牛排的同时却希望牛排腐败变质，你精神分裂了吗？看来还是有清醒的中国人啊。我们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位小粉红其他篇文章说了些什么，也可以证实这个天津网友他的预测是否正确。交换特别的体验就是攻读生，实际上一开始并不是为了赚钱，而是为了选上这个课才当了老师的助教，但是错进错出却成为了我在台湾很难忘的一段经历。任课老师在艺术中心工作时，平常学习生活都很照顾我，还给了我介绍攻读生的工作，基本上就是顾展策展这些，不光让我看到展览时背后的辛劳付出，更让我享受到了台湾40人民币一个小时的最低时薪的快乐。工作一个下午我就赚了200多块钱人民币，不得不说台湾在劳动法的实施上还是做得很好的，我还没见过敢开出低于这个工资的标准。他在里面大赞台湾的最低时薪，也说台湾的劳基法相对他们中国来说是好很多的，但是他又希望台湾大街小巷铺满了五星红旗，被中共给统一，对吧？这个时候他羡慕的这些啊将不复存在，这也是很多粉红的共同特点啊，包含到欧美日韩的粉红也是，他们享受着西方的民主自由，却一方面想把西方变成中国的模样，又回到那个天津网友说的，对吧？
那你润出来干嘛呢？而最近帛琉总统啊亲自写信给美国的参议员，表示中共近期开出许多诱人的条件，换取与台湾断交，其中就包含了中共将把帛琉的每一间饭店、旅宿业都订满订好。更重要的是，帛琉有美军部署的飞弹跟监控中国的预警雷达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理解中共利用各种手段啊，包括金元外交，包括收买他们的议会、收买他们的议员呐、收买他们的选民，对吧？那如果帛琉当地的人呐、多数是贪财的，与台湾断交也是迟早的事情。而中共会在利用一些军民融合的方式啊，派特务去帛琉当地渗透，收集美国的雷达，收集美国的飞弹情报，预警系统需要多久时间？那这将冲击对美国的第三岛链啊，夏威夷啊，还有亚洲之间关岛那边的战略，甚至是冲绳那边，包含台湾。那这跟冲绳其实又有点不太一样，冲绳目前是属于日本的一部分，对吧？而日本的国体跟军力相比帛琉来说，那是不可同日而语啊。所以假使帛琉真的被收买了，那依据帛琉这种小岛国的条件，肯定是对中国开放免签、移民投资等方式。你不要小看什么帛琉啊，谁要去那边移民投资？不少嘞，包含台湾以前早期的一些产业啊，很多人都是透过这种方式去避税，去那边洗钱呐、去那边拿那个帛琉的护照。那帛琉也是一个洗钱的地方之一啊。那中共一些中低阶层的小造家人呐、可以透过这种方式去洗钱，只要跟当地官员还有银行拿个几趴就可以，你甚至有一个空头的公司可以在那片土地上啊，而到时候会有一堆中国籍的空头公司，对吧？那中共是非常有钱的，穷的是中国。那中共从中国贪来的钱那是非常的多，所以为什么他们可以夸海口说要订光帛琉所有的饭店？那当然这也是原因之一啦。那其次，中共会利用中国人当作筹码来谈判，那只要帛琉有一点点不顺他的意，他就学洪都拉斯那样，那个瞎子啊，低价跟你买啊，我甚至不进了，我骗你的，你帛琉再给我更好的条件，谁叫你当初要信我？你信我的下场就是你要付出我当初给你承诺的更高代价，你要加倍还我。帛琉的总统或许他看得清楚，中共习惯开空头支票，帛琉下面的那些官员议员有些人可能会见钱眼开，对吧？他们可能会为了十几万美金的这个行贿，牺牲掉帛琉的前途，投票的时候都通过，或者是下次总统选一个亲中帛琉的总统出来，帛琉沦为中共洗钱跟渗透美国以及打压台湾的基地之一啊，是非常有可能的事情啊。反正中共他做出了这一套的战略，就算他烂尾了他不在意，因为这些钱是中国人民的，他只要继续薅钱就可以了。但是呢，对我们民主国家来说，我们要花费很大的精力去防范他，那我们花费很大的精力在防范他的时候，还会有在野党，还会有其他的选民打着民主自由来烦你，你独裁啊，你为什么要把中国区别对待啊？民主国家对抗集权国家的成本是非常高的，因为它可以影响我们的选民，我们的选民有选票，所以在民主国家的选举啊，只要是中共讨厌的那个党，即便这次中共没有成功，但他只要让你这次少了一票，他也是值得，哪怕这一票他花了1亿在搞这个资讯战啊，在搞这种渗透，他也是值了，因为他不在乎成本，那些成本有14亿的人可以供给他。那帛琉如果真的做了这个选项呢，那中共一开始会给他很多好处，甚至借钱给他，那慢慢的掏空帛琉，让帛琉无力偿还，那最后只能出租土地偿还给中共。那当然这也可以打脸一些舔共的台湾人，说你看我们台湾就是比不过中国，然后被断交，人家就是想要中国嘛。就后面的原因，人家帛琉总统已经写信公告出来，说是中国利用人民的纳税钱去收买。如果你们这些舔共台湾人是希望我们台湾有这样的外交的话，请你带头捐钱，然后帮助我们多建交。你做不到，因为你不敢，你不敢的话就不要讲这些废话好吗？